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金逸小梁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非常实用高效的控氢能热泵8匹超低温变频采暖机。这款机组我们采用的是全直流变频技术，能够保证在双一级能效的同时，在相对低能耗的运行工况下，仍能达到高效制热、强劲制冷。现在我们实验室正在测试8匹超低温变频采暖机在零下35度低温环境下的制热效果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。大家可以看到这款8匹超低温变频采暖机在低温环境下仍能保持稳定的制热效果，这是因为它具备出色的低温运行能力。另外，这款机组还独具匠心的设计有智能除霜的功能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这个实验室内几乎是没有结霜的，真正做到除霜迅速，无霜不除。而且这款机组在运行时噪音低，有着超级静音的特点。这匹8匹超低温变频采暖机是一款稳定可靠、超高能效的设备，并且节能又环保，绝对是您的不二之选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内容。